早上的七点钟 ，Grandpa 早安，欢迎您加入五月二十九号星期三中视早安新闻，我是蔡廷玉。新闻首先，我们持续带您前进立院，来关心历经四次的表决大战，攸关国会藐视罪的立院职权行使法终于三读过关，但过程中朝野冲突不断。民进党立委邱毅莹居然在大庭广众之下打了国民党立委罗志强一巴掌，而法案通过，民进党团表示将会提出释宪。监察院也发声明，认为立院调查权违反权力分立，对此蓝白重批，一定会废除监察院。第五十七条条文修正通过。在野党提出五大国会改革法案，历经四天表决大战，正式三读闯关通过。未来总统不但得常态性到立院报告，藐视国会罪成立后，官员也不得再隐匿资讯或说谎，否则能追诉刑责。另外，国会也拥有调查权跟听证权，能主动查弊案。但审查过程，民进党一路背锅，冲突不断。邱毅莹更在争执中突然找上国民党立委罗志强，当场呼巴掌。你们有怕鬼啊？众目睽睽吓灰完一耳光，罗志强差点打傻。邱毅莹立刻转身逃开事发现场，被徐巧芯给堵上。不知道是不是想起罗志强没回首，仿佛十岁之位的邱毅莹跑回去呛侠。不止打人的嚣张，帮腔的民进党说出这话。投不过动手打人，还扬言要释宪。我们一定会提出释宪，但释宪要等总统公告以后，那至于释宪有他的法定的要件，我们都会遵守的。监察院也发新闻稿表示，表决通过的改革法案部分条文已影响监察核心职能，违反权力分立。对此，国民党总召傅昆萁奉重话：只会半蓝不半绿的监察院，今天还有脸站出来对立法院、对台湾的单一国会来指指点点？我们一定会废除监察院，用台湾的民脂民膏圈养了民进党的这些啊，主要的这些啊。内亲呐，都在这里。而网友也挖出，时任台南市长赖清德跟前总统蔡英文都曾公开宣布要推动宪改，废除监察院。这下民进党如何接招？大家都在等着看。记者黄明君、范雅乔台北报道。